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块迪兰的矿神588，它是一个18周年纪念款，白色的背板，然后白色的导流罩 ，PCB 呢也是白色的，但是美中不足，我觉得就是这个风扇，这风扇为什么不是白色的呢？如果风扇也是白色的话，应该会更好看吧？这个 PCB 看上去有一点那种名人堂的风格，影视名人堂的风格，白色的 PCB。然后热管有磕伤，瘪下去了，看来也是一个有故事的显卡，被摔过，这块也瘪了。这个故障信线呢，说是花屏，咱们一会儿上机呢看一眼，看看它是怎么个花法。这个卡看上去成色还是很新的，很不错，看上去又不像个矿卡。咱们上机来看一眼，看看是怎么个花屏。好了，现在这块卡接好了，咱们开机看一眼。诊断卡像脱缰的野狗一路狂撩啊，直接花屏。吆喝，明显啊 ，B A C D， 然后这边是 B A C D， 很明显是两个 D 啊 ，D 组这两颗显存有错误，咱们直接可以拆了，把最后一组显存呢开始办它。这块卡我拆出来了，拆出来一看呀，小伙伴们都惊呆了。来看一下它的显存，中间全部都烧黑了。这里中间那个芯片啊，全烧黑了，全变色了。这是典型的矿卡呀，这是典型的矿卡的标志，显存中间通通都是烧伤。所以说最开始我说是迪兰的矿神588，说的一点都没错呀。还有这颗显存，能看出来吧？明显的这一圈发黄，然后有残留的焊油。这颗显存啊，明显是被换过的。然后它的批号跟别的也不一样，明显是换过的。矿神呐，咱们现在开始维修这个矿神。刚才测试呢，我看了一下那个两道杠，就是这两颗显存有问题。所以说这两个显存通常是有一个坏，但是不知道是哪个，2选1吧。咱们2选1，挑成色最差的这颗，这颗比这颗要黑嘛，先挑它，把它换了再说。它不行的换了，不行的话再换这个。现在这个显存呢，咱们已经换过了，可以看到成色差距还是很大的。现在咱们来开机看一眼，如果还是花呢，那么还得把这颗换了，它同为 D 组啊。所以说咱们现在看一眼花不花，希望一次性解决啊。开机看一眼，第2通过，显卡亮机，可以看到没有花屏了。看看能不能进桌面啊，应该没问题了，没有花就应该正常了。OK 了，成功修复啊，就是一颗显存故障了。所以说矿卡呀，就是个雷。今天这颗坏了，明天那颗坏了，不定坏哪颗显存啊。修好东边没准还坏西边，就是个雷啊！这个矿卡太坑人了。现在已经修复了，所以说，哎呀，没办法啊。
好了，缓解这个尴尬的气氛，大家不要走开。一会儿我把这个散热器呢装好，装好之后有惊喜啊，大家不要走开。现在呢，先点个赞。这块卡呢已经接好了，刚才随便跑了一下娱乐大师，18万跑分也是正常的。啊，这块卡呢已经彻底修复了。咱们现在给大家一个惊喜，那就是上期这个抽奖啊没人来认领，那么我只能再抽一个了。如果这次抽完之后24小时之内还没有人来认领的话，那不好意思了，这块卡就是我的了。所以说现在继续抽一把，一次机会啊，敲回车就可以了，1到910随机数，3、2、1。408，找一下 A408。A408，一和一，大家都看到了，看到了人儿啊，看是谁，是自己的话赶紧联系我啊，私信赶紧联系我。